就是你们会遇到，到时候你们就可以讨论，然后把你们组员的名称，还有你们工作列表，还有你们的排程，以及你们的文件都放在你们自己的你们自己的协作平台上面。那这个协作平台是方便用于你们做专案管理和你们之后的企划的部分和你们最新公告消息，这些都可以用。那协作平台在哪里呢？你在 Gmail 这里是看不到的，免费版是看不到的，你必须自己打。打上 Google 协作平台，然后选择第一个 Google 协作平台，这样了解吗？然后开始使用。好，因为我现在建立这么多协作平台，那它已经有新版的协作平台，但是新版协作平台呢，我觉得还不是很好用啦。因为我觉得还不是，我觉得新版的协作平台不是说很好用，因为它里面有一些东西都还没有完整，所以如果说你想要单纯介绍你自己个人来讲的话，或是简单的一些文件 paper， 你可以用新版的。但是我还是比较喜欢你们用旧版的。那旧版的，你可以先建立一个旧版的传统的协作平台，这样知道哈？传统协作平台，你点一下。那你这边呢，先给它一个名称，比如说你是第几组，那你就比如说我是第8组，然后。反正随便乱打，你就自己打你们的名字，这样了解吗？那选取主题呢，你就选取一个主题，比如说选取这个好了，OK， 好，那更多选项呢，你不用去打，这个一定要用，我不是机器人，打勾。对，他就说不是机器人，好的话呢，就建立，这样了解吗？建立。这时候呢，它就要建立你的协作平台了。那协作平台是把我们前面所用的这些东西，比如说我的日历、我的云端硬碟、我的DAS、我的地图、我的表单，全部都整合在这里面，这样了解？那这个叫做专案管理，你也可以把它做成用网站，但是我觉得用这个做网站很 low， 就是你不是很好看。那我不用这个教你们做网站，我只会用这个教你们做专案管理。做网站我会用部落格教你们做网站，但是你会一项当然会更好啦，你就可以整合更多东西。像这个我帮人家设计一个像这样子的协作平台，你就可以收5000块，对，好不好赚？好赚。我被人家骗，我有被人家赚过，用这个设计网站收了3万5。对，我被人家赚过啊，所以我从此就很不爽了。对啊，不用花钱的，然后你玩一玩才知道很简单，然后被人家赚了3万5，你会不爽？对，所以现在就从那时候起，我就开始一直学到现在根本就不用再请人家做了，我都自己做。所以你没有碰到你就不知道了，我是这样觉得啦，你没有碰到你不知道那种痛，好像我就不爽了，就觉得我骗了3万5，对，就不爽。对啊，所以我一开始真的不懂这个东西怎么玩，我要去买书，还没有书。网络上又教的又不是说很好，但是我之后就靠这个1年内我接了20几间的学校，全部都教这个，那就回本，然后完全都不用花钱。好，那进来之后呢，你可以看到这个就是你协作平台的一个样式哈。那这里呢，它功能就比较多啦，但是协作平台呢，它会有几个重点哦。第一个，你可以看一下它的编辑管理协作平台。管理协作平台进来是你的协作平台的一些管理比如说这些等等，我们都可以用得到等等用。那免费版呢，它只有100 MB 的容量，所以你超过100 MB。就没办法去使用，这样了解。所以你大致上，如果说你都是大师的 Google 云端文
件来讲的话就还好。那这里有一个行动，有看到？什么是行动？点一下你的手机版就可以，你的网站就符合行动装置，这样了解吗？像你们 Gmail 的话，是不是还要重新再开发？对不对？不用，你只要点一下就可以了，你根本就不用去开发。那什么叫做 Google Search Console？ 这个我在后面会跟你讲到。也就是说你在做，喂，有线的坏掉，那无线的又没用。我先停止录音一下。这里面它的设定有一些复杂，所以有一些我就会在后面讲，像 Search Console 是什么叫 Search Console， 像什么是 Analytics 的分析这些都在后面会跟你讲到。那它的页面呢，它主要有分几个页面，第一个页面是这个是它的网站地图这个等一下我会用到。那你可以先看一般来讲的话，就是第一个是你的名称。网站通知以及你的刚才我们看过这些那共用权限你可以一起来编辑这份协作平台，这样懂吗？而不是只有我编辑，你也可以一起来编辑。那网址这个必须你有申请网域，你才能够做网址，否则你的预设网址就是这一串，这样懂？那主题颜色和字型，这个就是到时候你可以再去编写，改你的颜色和主题。比如说像这个，你可以改成绿色，这样懂我意思吗？这样子。那这些都可以去改，比如说你的颜色，这个，比如说想改这个颜色，你要储存。那你再回到你的这边，就会变成这个颜色了，这样了解？那一开始的话呢，你可以看一下这里有个新增页面，你可以点进来。那你可以选择，它有4种选项：首页、公告、档案柜和清单。比如说首页，你可以就选择或是主题介绍。那你可以用首页按建立。那这里呢，就会有一个叫做公司介绍。这里，这样了解吗？那这个也可以放在这里。那我们先把它放在这里，这样了解。所以你们先进来的时候，先做完之后一定要储存，一定要储存。做好之后呢，你可以先进来这里呢，先点建立页面，然后你这边可以点一个叫做公司布告栏，也可以。那我这边也可以改哦。你看我现在是公司首页，对不对？那我可以改了，我只要点编辑。然后把它改成公司布告栏或是我的小组。这个你们自己定，这样了解吗？好的话就要储存。OK， 它就改过来了，因为它现在在储存中，它就改过来了，这样有看到。那这一页呢，我们就之后就要去做所谓的布告栏，比如说我有哪些组员名称，那联络电话是什么 ，email 是什么，我有哪些工作排程要做，我哪些工作的项目要完成，这些都可以显示出来。那我哪些档案可以共用的，都可以显示出来，这样了解吗？好，给你们。